上桥，大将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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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桥。大将军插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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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将军插腰。大将军弯腰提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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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将军弯腰提鞋。大将军仰天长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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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将军仰天长叹。灵儿，饿了吧？爹爹，灵儿不饿。赵伯，吃饭了。哎，来，吃饭了。哎，灵儿饿了吗？来，这是你的。吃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吃。爹，你吃。娘，你也吃一口。乖，吃啊！灵儿吃了，灵儿吃，多吃点啊。今日太傅送来了肉脯，我做了汤饼，可香了，你尝尝。你吃吧，你先吃。我吃过了，我在厨下吃过了，你吃你吃，趁热。其实对我们不薄，还有肉吃吗？灵儿，来，啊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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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只要我们一家人能在一起，有没有肉，我一点都不在乎。进来干嘛？大将军，你要干什么？吃饱了吗？那就走吧。你们要干嘛？说了不杀我的，我要见太傅，我要见太傅。放开！你们怎么能出尔反尔？他可是宗亲，他是天子的叔叔，他是大将军呀！你们放开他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这汤饼好不好吃啊？放开我！娘！娘！娘！让开！爹娘！找太傅！爹娘！找太傅！找太傅！你要干什么？不要动我的孩子！放手！